怎么，你还在想宁长生那个废人吗？我实话告诉你，我已经派人把他给废了。他就算不死，也是四肢尽断的废人。我已经答应结婚了，你为何还要赶尽杀绝？放我离开！我要先确认长生是否平安。他若身死，我绝不独活。如果你想离开，我绝不强行拦截。但秦氏集团的所有项目皆被我叫停。洞房花烛后，我自会解开对秦氏集团的封锁。你还真是不给我们留一点活路。你是要这扶不上墙的烂泥，还是要保留你家人的性命？别说我没给你机会选择。宁长生最好别来，我在酒店周围布下天罗地网，留下层层高手防护。他胆敢出现，我必取他人头。就你们轩辕家这几头烂蒜，给我提鞋上线不配，也配当我？嫣儿，长生，长生，你没事，你没事，真的太好了，太好了。还以为我死了。几只轩辕氏的臭鱼烂虾，又怎能近我的身？能杀我的人，还没出生呢。哎，这人是谁啊？怎么抱我们轩辕少爷的老婆？敢跟轩辕少爷抢老婆，这哪冒出来的话，头这么甜？宁长生，这不要脸的废物，你来这儿做什么？我再不来，老婆都要被你吓人了。你这肮脏的癞蛤蟆，你还对我女儿痴心妄想？你全身上下这个穷酸样，简直是让我恶心！你有什么资格和轩辕少爷抢女人？妈，你够了！闭嘴！宁长生，我就算让我女儿孤老终生，也不会让她回到你身边。我今日明确的告诉你，今天的婚礼办定了。那我也告诉你，我要带嫣儿走，想死的尽管上来拦我。宁长生是吧？啊，你个烂酒鬼，你挺能打呀！可惜能打有个屁用啊！这世上总有一些人和势力，只有拳头无法解决的。比如我轩辕氏所处的位置，就是你这种人一辈子也达不到的高度。我轩辕氏是帝都4大家族，又与灵武山的云天宫氏世交。我轩辕氏老祖曾是太阿剑的护剑人，这一切是你这种社会底层能理解的吗？云天宫就是掌教刚刚飞升的那个门派。没错，冯晨仙曾传音老天师，1周后将仙气倒灌大夏。所以你与我轩辕氏作对，就是与那云天宫作对，就是与红尘仙作对，就是与天下人作对。现在你应该明白你与我之间的差距了吧？轩辕少爷才是嫣儿的最佳良配，至于你，宁长生，你给嫣儿提鞋都不配。早有传闻说太阿剑是世上唯一剑仙的佩剑，如今红尘仙出世，轩辕老祖护剑有功，麾下家族崛起，乃是板上钉钉的事啊！这宁长生空有一身胆魄，也难逃命丧于此的结局了。当年秦老爷子钦点婚事，将嫣儿许配给你们，这是要悔婚不成？我呸！他当年是老糊涂了，相中你这种小贱，吃软饭吃得如此理直气壮，如今还要挡我秦家的路。开辟秦氏诺大基业，秦老爷子确实值得敬佩，但终究还是得败在你这鼠目寸光的老妇手。宁长生，大话谁都会说，你与轩辕大少的身份犹如天堑，你以为靠你3言2语就能找补他？臭小子，只有我才能让嫣儿屹立于大夏之巅。当红尘仙提起我轩辕氏的时候，我会给秦嫣享受荣华富贵，而你能给什么？像你这种底层之人，能见我一面已是荣耀，能在我面前低头已是无上恩典。想让我低头，那你得跪着。你若是知晓我身份，只会自废双目，以惩戒自己有眼无珠。宁长生，
你要笑掉我大牙吗？让我跪下！你以为你自己是经验绝伦、一剑开天的红尘仙吗？那我若说我就是那红尘仙呢？你不是问我能给他什么，那就让你看清楚。张景玄听令，通知帝都四大家族掌门人速来与我会合，拿出诚意，让我满意者，可先以正道长生。红尘仙几兆，郑道长，你请自便，我先去复命。今日我前去参拜红尘仙，所有人不得踏出家门一步，在家待命，等我归来。家主，你有多久没有认真打扮了？今日化这么精致的妆，是家里面也要来什么重要的客人吗？红尘仙召唤，四大家族齐聚，想要那位爷留下深刻的印象，不漂亮些怎么能行？家主美艳无双，定能让那红尘仙神魂颠倒。除非那红尘仙不好女色，否则今日我必将是最亮眼的存在。宁长生，就你那整日醉醺醺的样子，你还是红尘仙呢？你要是红尘仙，我就是王母娘娘，认清现实吧。轩辕少爷可是万金之躯，而你天生就是个贱宠，你拿什么和他相比？哎呀，你这活不起的样子，还比不上路边被狗撒尿的口香糖，你还妄图支配四大家族啊！哦呸！宁长生，你可敢跟我打个赌啊？你想赌什么？四大家主若真出现，我便如你所说四废双目；若不然，你不光要让出秦烟，还要当场自裁。你敢不敢赌啊？妈，你们太过分了！轩辕虎，你这么咄咄逼人，迟早会遭天谴的。天啊，你还没看出来吗？宁长生他脑子有病，他连电话都没拿出来打，跟破毛笔比划两下。难道四大家族的掌门人就能看见不成？伯母啊，人家这叫千里传音。毕竟啊，这宁长生他是传闻中的红尘仙嘛。你是自己动手，还是帮？What？ 宁长生，你莫非是得了妄想症，狂言不断，大放厥词？人呢？在哪儿呢？轩辕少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伯母莫要惊慌，定是三大家族得知轩辕家和云天宫的关系，又听闻我今日婚宴，特来祝贺。哎呀，三大家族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还望恕罪。滚开！三大家族是找这小子算账的吧？不必惊慌，这小子敢冒充红尘仙，我自会代表轩辕家解决他。王府家掌门人，南宫家掌门人，贺兰家掌门人，参见红尘仙，参见红尘仙，参见红尘仙，请红尘仙入室，带领我等正道长生。都起来吧。轩辕家的人为何没来？谁知道呢？人家可是听了您的传音，就立即赶过来了。红尘仙，他真的是红尘仙？竟然有如此年轻的红尘仙，轩辕虎这次是踢到铁板了。林雅有眼无珠，不识真龙，这秦氏算是彻底完了。初次登门，小小薄礼不成敬意。我皇府家世代被隐士门派武神殿庇护，这本功法虽然无法真正的羽化登仙，但是修炼至大成，足以百变不侵，增加寿元几十载，不输云天宫的典藏。我南宫家世代经商，虽未必富过轩辕氏，区区百亿也不必以合作的方式相赠。我已经通知了财务，
直接划到秦氏的账户。我贺兰家背靠天机阁，对星象风水颇有研究。我可将手中的龙脉相赠，使秦家世代受龙气庇护，10年内必出高居庙堂。轩辕虎，我说过，只有我才能让秦氏扶摇直上。现在你可相信？夏虫不可语冰，你我不是同一段位上的人，又怎知我的手腕与量？祭见红尘仙，尔等为何不跪？后生，你是耳聋了吗？难道说轩辕敬城没来，我们就收拾不了你吗？长生，一会儿向你解释。既有赌约，就要履行。我重新再问一次，你是自己动手，还是汪？轩辕少爷，我们怎么办呀？几位家主，你们是不是看错了？此人名叫宁长生，他是秦家的废物赘婿，整天烂赌。这种人活着就是浪费空气，就是个渣仔，怎么可能是红尘仙呢？早就听闻轩辕氏青黄不接，看来所言不虚。后生，就凭你刚才那句话，若非是你先祖护剑百年有功，怕是整个轩辕氏都要被除名。怎么，你还是不信吗？我不相信，我只相信我的双眼。三位家主，红尘仙的佩剑乃是我轩辕氏一族的太阿，人剑合一，手不离剑，而这臭小子两手空空，何以担得起剑仙的称号？太阿一出必见血，你可想好了？家主说过，红尘仙乃天地第一强者。当年他横空出世，堪称大夏百年之福。后来离奇消失，直接导致大夏术法界倒退100年。如此惊艳时空的奇才，怎么可能是你宁长生啊？不可能！我不相信，打死我都不信！我念你轩辕氏有功，不想下杀手。轩辕，你是铁了心要送人头是吧？怎么怕了啊？没想到今天在场来了这么多大囊吧？是不是开大了，收不回来了呀？长生，你真的有把握吗？与我对赌，你一条烂命还不够资格。我一个人的命不够资格，那我就赌下整个轩辕氏。只要你真能拿出太阿剑，我全家老小任凭处置。轩辕公子底气十足，难不成宁长生真是假的？这么大的赌注，宁长生还不出手，那可就说不过去了。磨蹭了这么久，还没有出手的意思，肯定不是真的。宁长生，既然你非说自己是红尘仙，剑呢？你敢戏耍整个帝都的上流社会，今日你必死无疑！得道年来800秋，未曾飞剑取人头。世人不知何为真正的人剑合一。也罢，今日本尊归来，便让尔等开开眼界。剑来！传闻太阿剑天下变，果然名不虚传呐！除太阿以外，再无兵刃可爆发如此耀眼的神芒啊！红尘仙，宁长生真是红尘仙！我曾用此剑搬山分河，开天斩神。现在我说我是红尘仙，你可相信？信了，我信了。既如此，你轩辕氏一家老小便准备赴死了。请大仙饶命！请大仙饶命！大仙饶命！是我鬼迷心窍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是我鬼迷心窍，多谢大仙饶了我，饶了我！我就知这长生气度不凡，并非常人。当年老爷子的决策还是对的，只有长生才能带领我们秦氏登顶巅峰。赌约既已立下，岂能收回？大仙饶命！我轩辕氏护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看在我老祖的份上，把我当个屁给放。长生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何必做绝呢？刚刚我们都是在跟你开玩笑而已。你看，长生，她毕竟是我妈妈，你能不能……秦氏一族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从即日起，家主之位传给云烟，否则从上至下，你可不。没问题。我本来就是外姓，家主之位早晚都是嫣儿的。从今往后，我们都听嫣儿的号令。至于
轩辕一族从今日起不护剑护人，永生永世为秦氏当奴。向红尘仙开，为主享了受之一世的荣幸，向红尘仙开啊！离我这么远，刚才对我的身份也产生了怀疑。从始至终，我对您的身份没有一丝怀疑。我南宫家愿世代为红尘仙效力，绝不敢妄想。我贺兰家上下必以红尘仙马首是瞻。我说过，想长生便拿出你的主。我妻如今已是秦氏家主了。我等愿为秦氏效力。轩辕氏作为4大家族之首，培养出来的后辈竟是这么一头丑物，真给你们老祖丢人！真是笑话！轩辕家的后辈几时轮到你们来教训了？轩辕虎，给我站起来！爹，轩辕敬城，拜见红尘仙这种头等大事，你都敢迟到？你这当老的都不守时间，难怪当小的没规矩。你确定他就是你们口中的红尘仙吗？爹，他确实是红尘仙无疑，太阿剑之精锐，实乃世间罕见。当年红尘仙拜天半子，在开天的过程中折起，太阿剑也随之断裂，而这太阿剑乃是上天之宝，在这一方世界根本没有重铸的可能。爹，刚才宁长生所用之剑，它分明是完整的，这难道假的？实不相瞒，为了确认此事，我刚刚询过天机阁的一位大师，卦象显示，这宁长生的身上绝无半分仙气，怎么可能会是曾一剑开天的红尘仙呢？荒谬！寻常卦象岂能算出我的命数？你问问那天机阁的阁主，敢不敢探查我身气？难道我们真的被骗了？戏耍4大家族，简直是找死！几位大能，宁长生，他就是我们秦家的废物赘婿，不知从哪里学来的一身神通，他怎么能与红尘仙相提并论呢？宁长生，你现在可以不承认，但明日我定会当众揭穿你的谎言。明日，天机阁会在我贺兰家举办天机大会，天至尊到时也会出现。宁长生他是真是假，他一眼便知。随你。燕儿，我们走。长生，明日就是天机大会了，我们还是出去躲一躲吧。躲？为什么要躲？这天机大会又是什么意思？天机大会每5年举办一次，由天至尊开坛授课。天至尊地位崇高，就连4大家族都要看他脸色生存。若是被他知道你冒充红尘仙的话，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若我没记错的话，秦英当年就是拜在天机阁吧？没错，姐姐秦英明日也会参加天机大会，她本来就不同意我们的婚事，所以我说叫你躲一躲。无妨，明日我自会宣告天下我的真实身份。圣火令震动，是宗主回来了。传我令，统治3大顶尖势力：武神殿、方天诀、天机阁天至尊白鹤啸，王者财团陈凡，宗主回归，重组无声剑派。至尊大人，如何？你说的那个人绝不能是红尘仙。我懂了，宁长生他欺骗4大家族，无论他修为多深，都难逃一死。还借着仙人的名号招摇撞骗，不可饶恕。若他今日出现，我自布下阵法锁死他的修为。有天至尊出手，明日定可万无一失。宗主回归，祝辉重组无声剑派。我苦等了10年，老师，您终于回来了。宗主，这些年无声剑派是你在做主，
宗主恕罪，自您消失后，您的3大弟子出走，白鹤霄以您传授的风水占星之术创建了天机阁，方天觉以您传承武道创办了武神殿，陈凡则是用于您授予的经商经验与本经开办了王者财团。不过我已经发出了敕令，让他们回归。这代表着宗主身份至高无上的圣果令，终可物归原主了。天机阁，他们口中的天至尊是？正是您的大弟子白鹤霄啊！当年跟在我屁股后面的孩子们也都独当一面了。生生造化符的作用，便是逆转生死，化死为生。通知白鹤霄，明天天机大会上来与我见面。遵命。真气派啊！贺兰家底蕴丰厚，富可敌国。今日来的贵宾，无不是大夏名流。若非你姐姐是天机阁的内门弟子，我们都没有资格拿到这入场券。燕儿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你怎么还敢出现在我面前？你就不怕长生教训你吗？嫣儿，怎么跟轩辕少爷说话？你们昨天已经举办了婚礼，你是轩辕家的儿媳妇儿。哼，宁长生这个废物，会点小把戏就以为能骗得过我吗？我告诉你，4大家族已经下命令了，再见到宁长生可少。嫣儿，你听到了吗？只靠坑蒙拐骗是行不通，轩辕少爷才是你最终的归宿。我的丈夫唯有宁长生一人，这里我说了算。昨天没有洞房花烛，今天必须给补上，给老子把他绑到床上。哪个王八蛋干坏老子的好事，出来！宁长生，你不怕死吗？你还敢来这里？再敢对嫣儿出言不逊，我摘了你的脑袋！你以为你能打就骑在老子头上吗？我轩辕氏纵横帝都多年，麾下有多少高手你知道吗？你一个人再能打，能扛得住4大家族的怒火吗？长生，还打算给秦家带来多少祸端？今日的天机大会，我女儿秦英自会破局，将成为天机阁小辈的第一人。我秦氏从此以后将水涨船高。宁长生，你以为有几分本事，你仍然不配进我秦氏的大门？怎么吓傻了吧？若我要告诉你，破局之后的秦英将跟随天至尊去拜访真正的红尘仙，你是不是听到之后口吐白沫，当场昏厥吧？长生，要不你先离开吧。今日的天机大会不光有贺兰家的人在，更是有天机阁的高层坐镇，不能得罪不起那些大能的。嫣儿，我既回归，就不会再让你看任何人的脸色行事。死到临头了，还敢大言不惭的？我打不过你没关系啊，一会儿天机阁人到了，老子都要看看你是怎么被按在地上摩擦摩擦。天机阁秦英到。姐，你见过长生的？我们结婚的时候你还来过。我记得当初我就不同意你们在一起，若非爷爷不高兴，我已经将他废掉。姐，你别这么说。宁长生，现在签下这份离婚协议书，并且保证永远不出现在嫣儿面前。或许我可以去帮你求情，让贺兰家主饶你。与我对话，你是以嫣儿姐姐的身份，还是天机阁弟子的身份？当然是天机阁内门弟子的身份了。他说句话，贺兰家主一定会给面子的。不想死的话，就答应我女儿的条件。我秦氏的后辈，不是你这种扶不上墙的烂泥能够染指的。你们太过分了！我只是想与长生共度余生，从来都没有想过找你们任何一个人的麻烦。妈，姐，你们就非要把人往死路上逼吗？我求求你们，放我们一条生路，行吗？嫣儿，快起来，一切由我，你不用向任何人低头的。宁长生，你与嫣儿的差距实在是太大，这辈子你们都不可能在一起。从今日过后，我秦英便是天机阁内青年一代的执牛耳者。至于你，便只能对我秦氏的人仰望
若你以嫣儿姐姐的身份自居，我自当给你3分薄面。可作为天机阁内门弟子，实在没资格与我对话，叫白鹤交了。宁长生，你就这么着急死吗？在天机大会上胆敢出言侮辱天至尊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你？妹妹，这下你知道你这个丈夫会给你带来多大的麻烦了吧？住口！宁长生，你究竟有没有敬畏之心呢？你可知天至尊连4大家族都需要仰望的人，你口无遮拦，是让我们陪你下地狱吗？长生，别再说了。实话实说而已。嫣儿，切勿把青春浪费在这等没用的人身上。我已经为你许配了一门婚事，明天武神殿的雷云公子会上门向你提亲。武神殿？雷云？嫣儿，你说的是武神殿首席弟子，号称武道100年来第一天才，而立之年便有望渡劫飞升的那位。英姐，轩辕少爷，我承认轩辕家势大，但相比之下，雷云公子带给我秦家的帮助会更多。宁长生，我劝你离去，是真的在劳你小命。武神殿的雷云，他不仅是武神殿殿主方天诀的唯一门徒，背景显赫。若他明日上门提亲时看到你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即便是方天诀亲临见我，也要跪地迎接。他雷云又算什么东西？他若真敢上门提亲，我自会打断他的双腿，扔回武神殿，交由方天诀出手惩戒。疯了，简直是疯了！宁长生，你是走火入魔导致脑子不正常了吗？武神殿以我而立，随便出来一个人，杀你就如探囊取物，毫不费力。宁长生，你可知你自己在说什么？圣火令现世，法武两道皆虚之。你问的武神殿，圣火令前何敢放肆？宁长生，你在哪搞来个破烂啊？你是来搞笑的吗你？哼，圣火令，宁长生，这稀奇古怪的名字是你自己起的吗？你手中的令牌若真有这么神奇，为何我从未听说过啊？婴儿自小就在天机阁修行，见识阅历远超于同龄人，怎会被你欺骗？自古以来，圣火令一直是修行界的圣物，为天下扛鼎者可知，尔等不知，只是境界不够。宁长生，我理解你想娶嫣儿的无所不用其极，可你所想的皆是不可能的虚妄之事。就算你用尽手段，我们也不可能将嫣儿嫁给莹姐。何必跟他废话？他不是说这个牌子是圣物吗？我们索性把它给砸碎了，免得他心存幻想，继续胡言乱语啊！圣火令乃即天地灵运所铸，若损毁，自有责罚降至。你若活够，尽管试试。吾辈修行者本就逆天而行，信奉人定胜天，便是真有反噬，我自一力镇压。宁长生，你口中的圣物，我轻轻一握，就这样摧毁了，还要嘴硬吗？不过是他信口雌黄，何必当真呢？这么块破烂子能够引来异象，我愿把脑袋给你拧下来当球踢。刚刚晴空万里，怎么突然天地色变？我说过，天地灵运被损毁，自有责罚降世。只不过是改变天气的状态罢了。我若不知，做出的动静一定比你还大。宁长生，你的这些微末手段吓唬普通人可以，与我辈修行者而言，与海总把事无异。极寒之气充斥着你的经脉，用不了多久，你的内脏、血液、骨髓、肌肉都将被冻僵冻死，最后整个人将会化成一具冰尸。宁长生，承认自己弱小不丢人，何必嘴硬呢？区区一个破牌子，怎能伤我分毫？是吗？长生，你可有办法救他？她毕竟是我的亲姐姐。金鹰下场，皆是咎由自取，天地责罚，我也无权插手。不过逆转生死，令秦鹰体内充斥生机，于我而言，倒易如反掌。好澎湃的生命气息啊！这符箓中似乎自成世界，运转不休，生生不竭。好像气温都在回升。今日便赐你新生。
天地异象横生，贺兰家周围宁逢30里，又有大能出手，逆转生死。是谁在天机大会上出手呢？感谢掌教出手相助。原来是天至尊出手相救，也对，世间修行者万千，有能力悍然对抗天地者屈指可数，天至尊便是其中之一。若非天至尊及时相救，怕是英姐刚刚就危险。天罚过于恐怖，远非我等能掌控的。冰封30里只是天罚的开始，若非周围的风水被强行改变，强行终止天罚，恐怕整个京都都将变成一个冰天雪地。他天至尊何时有这个本事了？哼！婴儿，若非是你，天罚怎会降临？我女儿差一点就死了，你还在这里说风凉话！你是一切的始作俑者，英姐还未来得及教训你。哈，你倒是先跳出来了。宁长生，你屡次辱我掌教，丝毫不把我天机阁放在眼中。你今天是不把命交代在这儿，就不会善罢甘休是吗？天罚降临，原因是你毁坏圣物，咎由自取。是我出手相助，才令你起死回生。你非但不感恩，反而去拜谢白鹤霄。哼，我刚刚明明是被生生造化符所救，那是天至尊的成名绝技。你冒名顶替之前，怎么也不做一下功课？那是你对天机阁的历史不够了解。他白鹤霄一身本领，又有哪一个不是我所传授？我当是谁？这么大的口气，原来是你，冒充红尘仙不成，又来装风水大师，阵法高手啊！哪儿来的毛头小子在此口出狂言？在天机大会闹事，活够了！把他的嘴打烂，扔出会场！宁长生，我屡次忍让你，只是因为这几年看在你是真心待嫣儿的份上，你真以为我是好脾气来杀你是吗？完了！我秦家彻底的被这混蛋给牵连，天机阁会放过我们的。就算宁长生不出现，贺兰家主也不会轻易放过他呀。更何况他现在更主动的冒出来，看来这次想活命的机会都没有。实话实说吧，就算是白鹤霄亲至，他对生生造化符的运也远达不到抗天罚的程度。至于你秦英、落金风，完全不配称为天骄。陆生，你的家人没教你如何保持对前辈的尊敬吗？师父，秦英一身本事是由我教导，按你这么说，我是误人子弟了。在我眼中，你的辈分微不足道，焉能称前辈？哼！偌大的大夏风水界，我的辈分只差天至尊一档。你一个小娃娃，恐怕连八卦是哪8个也说不出吧？也敢这么嚣张？我师父云君泽苦修风水之术40载，走遍江南，逢山定穴，遇水奔金，看过不知道多少阴宅、阳宅，乃是当今天至尊之下当之无愧的第一人了。方向是错的，研究的年份越多，错的越多。你差其一档，差我便如天堑。这么看来，后生你对风水和正法之术的研究，比我天机阁乃至天至尊还要透彻吗？你们口中的天至尊见我都要知弟子礼，你能得我之体，乃是你3生有幸。后生，或许你不知道天至尊的地位。5年前帝都大旱，颗粒无收，天至尊用半年时间布阵，利用星辰分布、地势走向，救几10万灾民于水火。这样有大功德之人，你敢出言侮辱，你想过后果吗？长生，真的不能再说了。天至尊的威望极高，继续说下去只会得罪全天下的人。我们低头认个错不丢人的。对天至尊不敬，可不是单单得罪了某一方势力那么简单，乃是站在整个大夏的对立面。宁长生，你平日里吹牛也无妨，但今天你真的惹祸了。这些年来，天机阁为大夏做出了无数贡献，人人都以加入天机阁为荣。天至尊掌中方寸间即可布下法阵，摘星点穴，无所不能。这等大荣誉，你都敢不敬，你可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。宁长生啊，挨服了又啊，你是真的不怕死吗？我本意是将你活捉，由我们4大家族共同处理。
可今日你扰乱天机大会现场秩序，我定不能容你。护国有功该赏，但误人子弟，败坏我传承，就该罚。若人人都像尔等，学艺不精，便狂妄自大，目中无人，那这风水之术又该如何传承？白鹤霄，速来见我，认罪受罚。是师尊的声音。贺兰家，师尊怎么会出现在天机大会上？来人，登车，送我至贺兰家。是。又是这套把戏，我们四大家族被你蒙骗，是我们天真，但你以为天至尊也会上你的当？你敢直呼天至尊名讳，就已是死罪。若等天至尊亲至，都不用我们动手，他老人家定会将你大卸八块。宁长生，你到底要装到什么时候？低头认错就这么难吗？若你真心喜欢嫣儿，就不该让她置身于危险。那我倒很想知道，你究竟何时才能理解，你口中的权贵大人物于我而言都宛如蝼蚁，我才是这个世界上最巅峰的存在。长生，嫣儿，我说过，我会以一己之力让秦氏成为大夏金字塔顶峰的存在，你信不信？我信你。后生，我见过太多的年轻人初窥门径，便自以为手眼通天，可最终无一不折服在我的手里。哼！今日我便教你何为敬畏。简直是找死！云先生亲自出手，宁长生十死无生。哎呀，幸好是云先生，倘若是天至尊亲至，估计宁长生连说遗言的机会都没有。后生，你长跪雕像前忏悔10年，今日我可饶你不死。我敢跪，你问他天至尊可肯接着？白鹤霄，你若再不出现，我可真就跪了。师傅，为何我感觉天至尊的雕像在古巨呢？不可能！天至尊的修为登峰造极，怎么可能会产生恐惧之情？但这雕像塑造多年，从未产生过这么大的动静。阁主，你怎么了？自损雕像，无异于毁灭根基。你若是再慢点儿，我就要当场殒命。只求别再有人诋毁师尊。天至尊的雕像也会害怕，他究竟如何做到一念毁灭雕像？天至尊的雕像有这把价值无坚不摧，这毛头小子怎会有如此巨力？你师傅，长生，你何时学会的这风水之术啊？嫣儿，你对这风水之术感兴趣？你喜欢，我便教你。3年。我保证你的修为不输白鹤霄，5年内我扶持你为大夏第一风水术士。据我所知，这尊雕像建立时，天至尊亲自布下阵法，可保刀枪不入，水火不侵。饶是天至尊本人在这儿，都难以瞬间破开防御。既如此，你又是如何做到的？我说过，白鹤霄见我也要恭恭敬敬，知弟子礼自居。宁长生，你很聪明。扯虎皮拉大旗这一招被你玩出了精髓，天至尊的雕像才对抗过天罚，正是虚弱状态。你不过打了个时间差，钻了空子，你真以为自己是谪仙降世了？你们也是这么想的？老夫一生钻研风水之术，不说出神入化，起码以真化境。怎会被一个小娃娃超越？刚刚不说出真相，是给后辈们留个面子罢了。看，云先生谦逊低调，不争不抢，这才是真正的高人风范。一个有真本事却低调不作声，一个外强中干、万人唾弃的废柴，却总想着用坑蒙拐骗的方式抢夺光环，这就是差距。这场闹剧已尘埃落定，不必继续浪费时间。来人，把这废物给我大卸8块，扔出去，以儆效尤。
就你贺兰家那几头臭鱼烂虾，也能当我的对手？差点忘记，你很能打。可如今贺兰家每个角落都布置着天至尊亲自设下的大阵。宁长生，你修为被锁，实力已时不足一呀！快过来，不要为这个废物搭上性命。宁长生，别躲在嫣儿背后呀！是男人的话，就别让嫣儿去替你挡受无妄之灾。小友，即使你有些天资，这样你不如拜在老夫的门下，今日老夫可保你一命。师傅，您的意思是要收他为徒吗？哈哈，收徒他也配。老夫的意思是让他来天机阁当个独立，日后为老夫当牛做马，也好替婴儿你端茶倒水，这已是他的荣幸。就你这半吊子货色也能代表天机阁，那我想这所谓的天机阁也没必要存在。宁长生，家师已经给你活命的机会了，非要一心求死不可吗？秦英，看在嫣儿的面子上，你退出天机阁，转在我门下，我可尽心尽力的教你真正的顶级风水术。笑话！你有什么资格教书育人啊？你挖人挖到我天机阁来了！宁长生，就凭你对天机阁大放厥词，这足以见得你是个门外客。你有什么资格做我师傅？你不配！机会我已经给过你，你不珍惜，日后莫要怪我没给你秦氏飞黄腾达的机会。站住！师傅，宁长生，他既然屡教不改，冥顽不灵，祸乱我秦家，不如即刻处死。妈，姐，你们太过分了！长生在我秦家5年，平日里是什么性格，难道你们不清楚吗？他何时与人这样针锋相对过呀？你的意思是我们错了？嫣儿，你别忘，你是秦家的人。对，就是你们的错。从前的我们不断的忍让，换来的就是你们的变本加厉，不光打压排挤，现在更是想要长生的命。长生若是有事，我宁愿放弃我秦氏子孙的身份。嫣儿，有我在，不会有人动你，即便是搭上我的性命。放心，今天我们谁都不会有事，我会安安全全的带你离开，我会让所有瞧不起你我的人都跪下臣服。你们想杀我？来，动手试试。阵起！这难道就是天至尊留下来的伏龙阵吗？没错，这便是天至尊一生所创无数大阵中最强的一个。4条锁链齐出，便是苍龙在世，也只有乖乖被降服的份。不愧是天至尊，这才是风水术法真正的强悍之处。以风水入道，以道法凝阵，以阵法施术，简直是神仙手段。天至尊无愧是大家第一。这哪是什么风水玄术，这分明是仙法。修为达到天至尊境界，不是仙人，更胜似仙人的。小娃娃，这几条锁链轰天彻地，任你的修为再高，也是砧板上的鱼肉，任我出斥。更何况你的修为被天至尊压制，双重阵法下已放无生理。长生，伤什么伤？叫永生都没用，他今天死定了。长生，我就是死也要和长生在一起。长生，难怪天机阁后人实力低下，却还沾沾自喜。原来所谓的天至尊上不去他10年苦修，就研究出这么不伦不类的东西。你死到临头还这么嘴硬，难道真不知道究为何物吗？输给天至尊不丢人。宁长生，你为何就不能低个头？太弱，无论是你们还是白鹤霄都太弱。从即日起，天机阁解散。师傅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云先生，师傅，不可能，伏龙阵法怎会被轻易破解？
龙阵之强，旷古烁今啊，怎么会被宁长生轻易给击破呢？我们得罪了一个全场人加在一起都得罪不起的大人物。轩辕少爷，等等我！开宗立派是为了传承，为的是我大夏佛运持续上古。可你们天机阁实在太差，继续发展下去只会越来越误人子弟。既然如此，不如就此解散，及时止损。也不能杀我，这世上还没我不能杀的。就算是白鹤萧来，我要杀他，他也不该半分反抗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弟子听令，在开启护命真龙大阵。借大夏万里河山一用，诛杀子僚。宁长生，护命真龙大阵，乃是天至尊花费10年时间所留下的神迹。根据帝都地势走向，每一处风水宝地都留下一处法阵，最后足足36座法阵凝聚在一起，借用天地神力，威力无穷。你扛不扛得住？护命天龙大阵，是我天机阁有灭顶之灾，难不成是云君泽？哼！区区云君泽，胆敢触骨师尊，我灭你满门！哼！宁长生，要扶起天机阁所有人之力，会你今世无道。师父，云先生的实力难以撑起这道阵法，这一战过后，数十年苦修算是白费了。贺兰家主，我斗胆的请问，这一战胜负如何啊？结果很明显，宁长生再强，但凝聚天机阁众人之力，再加上天至尊10年心血所组成的阵法，并非凡人所能破解。除非宁长生是神仙，否则必死无疑。咎由自取，宁长生不值得人同情。若非他逞强，也不会彻底激怒我师父。宁长生他太嚣张了，即便是今日不启动护命真龙阵法，早晚他也会因为自己的脾气而折死。够了！若非你们处处针对，不给长生留活路，又怎么会是这般结果？长生出事，你们每个人都是罪魁祸首。好了，他宁长生身陨已成定局，你也不必再花心思在他身上。明天开始，我秦氏便可以张灯结彩，等候武神殿上门提亲了。宁长生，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跪下，给老夫把鞋面舔干净。今日我可以收手，饶你不死，否则你将会碎尸万段。以阵法之力凝聚真龙实体，若不催动，可潜移默化地改变帝都气，提升国运的同时，使天机阁一脉气运鼎盛，经久不衰。既知晓护命大阵的厉害，还不跪地臣服？只可惜粗浅的风水法阵凝结的地脉之气只可使用一次，若再想使用，需重新结阵，再聚10年。白鹤萧呀，白鹤萧，你始终没能给我份令我满意的大权。嫣儿，且看我知识灭天龙。长生，宁长生，你疯了吧？以人力抗衡天地之力，这简直就是天方夜谭。你真以为你手中那把破剑可以刺穿真龙鳞片啊？死要面子活受罪！你的骄傲非但不能换来我们的尊重，反而让人认为你是个不知深浅、狂妄自大的傻子。算了，多说无益，
人家自主找死，不管别人怎么说有何用？可惜这人也算是大夏境内排得上名次的高手，就殒命了。真龙护命大阵，名不虚传。他若能放下尊严，给云先生道个歉认个错，还是能活的。宁长生，你当真要与我一战？若非你是天机阁门人，与我有渊源所在，就你这强弩之末躯体使出的护命大阵，连让我出手资格不？哼，笑话！即便是谪仙在世，遇上我的天龙大阵，也要跪地三舍。这人真是没救。从前的宁长生虽然浑浑噩噩，但至少不会主动招来灾祸。恢复记忆后的宁长就如排泄物一般，与外人唾弃、咒骂、厌恶。这样的人还怎么留在我秦家呢？云先生，还请把宁长生给碾碎，免得他叨扰我秦氏子孙。黄泉路上不要忘了我云君泽的大名，宁长生，领死！能将我师父逼到这一步上，宁长生你足够荣耀。可惜啊，最终仍是要死于我师父之手。宁长生再强，终究是肉体凡胎，哪能抗衡天地之力？根本就是在找死。不管今日结局有多么凄惨，始终都是他自己自找的，活该。他的性格注定被俗世所不容，被斩杀于此也算是咎由自取。真等他成长起来，还不知道惹出多大的乱子来。胜负还未分，怎么你们就能断定死的人就一定是长生呢？我的傻妹妹，刚刚的交手你亲眼所见，但宁长生以人力对抗天地，妄图灭龙，简直就是痴人说梦。我师父若开恩，他尚可留一条全尸；我师父若动怒，怕是要将他撕成碎片了。嫣儿，你未免对宁长生太有信心了。待烟雾散去，你看见的只会是宁长生的肢体。嫣儿是外行，不懂其中道理，也实属正常。但人难胜天，即便是我，面对真龙护命大阵，也只能俯首。更何况是宁长生一介后生，他死了，对秦氏来说也是一件好事，至少不会有人再纠缠你，影响你的婚事啊。宁长生那个人渣，我恨不得他永无轮回，有生有世不再出现在我面前。胜负已分。师父！天机阁弟子秦英，后诉这位凶徒当众行凶，毁我恩师根基，损我天机阁声誉。不信天至尊施以惩戒。天至尊亲自赶来，宁长生都敢下这么重的手，今日怕是被碎尸万段了。无论宁长生多强，在天至尊面前，始终都算是雕虫小技。宁长生必死无疑。白鹤霄，跪下！拜见师尊。怎么回事？是我出现幻觉了吗？天至尊何等人王，怎对人行如此大礼？天至尊，明明是宁长生出手，将我恩师打到垂死，不但不替他报仇，你反而放任，我天机阁的威严何在啊？放心，云君泽他没死，只是数十年苦修化为一空，从此以后便沦为一个术，技不如人就要低头，这是多年前我教了你，可还记得？记得，这些年来我修为不到，不仁子弟，又教了一些目空一切的混账东西。回去我解散天机阁，愿随您继续修行，直到您满意为止。天至尊，您要跟在他的身边修行？有什么问题吗？修道之途，达者为师，强者为尊。有朝一日你在风水之术上超过天机阁，我会随你修行。天至尊，他刚刚可是毁了您的护命真龙大阵啊！10年的心血就这样毁于一旦了，这一座大阵罢了，不足惜我的命。
都是他救回来的。他现在如若收回去，又有何妨？秦英，你不是我，不懂我的手段与能力。区区一座大阵，我既能一招一式摧，也有能力分秒之间重铸。这怎么可能？天至尊花费10年才勉强所构建的阵法，你想分秒重铸，简直就是痴人说梦。阵起！这不可能，这一定是幻觉啊！随手组建的大阵，就比天至尊花费10年心血所组建成的更加强悍，更具威慑力。我们刚刚得罪的是什么样的存在？妍儿，长生有这般通天的本事，你怎么不早点说啊？我也是刚刚知道。我呕心沥血这么些年，才刚刚叩首风水法阵，一吸地之精华。可您刚刚一出手，天地之气便为您所用。我的修为在您面前，真如萤火之光，见皓月。师父，宁长生他刚才……我虽昏迷，但我神志尚清。刚才的事我知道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不知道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的道理。前辈的能耐如谪仙降世，我云君则服了。布阵本就是弹指一挥间之事，只是尔等过于追求形式，依靠山川草木、金石器具之力，看似玄妙，其实丢弃了本质。所以我说，你在根本理解上便是错。受教了。燕儿，我们走吧。哼，长生前辈，您等等，您刚刚斩杀了轩辕虎。据我所知，轩辕虎是轩辕氏嫡系继承人，他日轩辕家发难，我恐怕会有麻烦。轩辕家想报仇，尽管找我，倒不足为惧。只是轩辕家还有一名曾为红尘仙护剑、修为深不可测的老祖。是轩辕虎先出手在先，长生只是被动还击，轩辕老祖就算出事，也不会不讲道理的。轩辕家要是发难，我天机阁一手承担。从今日起，我在秦氏静候。若那轩辕老祖想为自家小辈讨个功，随时来这。师尊，到了。陈念说，打算重组无声剑派，你意下如何？天机阁自我向下，所有人员随时摒弃身份，重归无声剑派，奉迎为尊。方天觉、陈凡二人在哪？陈凡人在西北，正在往回赶。方天觉应该是所事缠身。无声剑派重组，除了我们几位核心人员之外，还需要招募外门长老。此事由方天觉负责。人选定下来了吗？目前内定人选只有一人，也是武道世家雷氏家族雷燕。雷燕之子雷云是方天觉亲传弟子。有意思，通知方天觉明日来见我。是。啊，虎儿，我虎儿亡了。贺兰雀，我轩辕家的继承人，在你承办的天机大会上出的事，你要负主要责任。轩辕虎死于宁长生之事，就是那个冒充红尘仙的小杂种，该死，他该死！我要将他碎尸万段、挫骨扬灰，给我儿报仇！去，带我去找他！我劝你不要。宁长生的强远超你我想象，就连天至尊的徒弟都甘拜下风。就算他不是红尘仙，也远非你所能对付。祭天拜祖，请我轩辕氏老祖出关！
聊聊。嫣儿，嫣儿睡了，我想与你单独聊聊。除了秦老爷子和嫣儿以外，我对你们家的人可没什么好感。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也要回去休息了。离开秦氏，离开嫣儿，条件随你开。秦家想找一个强有力的靠山，无可厚非，我能理解。但我如今所表现出来的还不够强，为什么人不满足？你够强，可你太过招摇。你数得过来，你到底得罪了多少不输你的强敌吗？先不说轩辕老祖了，光一个武神殿的雷云，等他明日上门提亲，你如何应对？天至尊在我面前都稳如蝼蚁，我何必在意一个武神殿的小辈？雷云虽是小辈，可却是武神殿的扛鼎者，他的修为已经处于至劫边缘，他的师父方天觉更是大夏之内第一强者。宁长生，或许在风水方面你冠绝古今，但论拳脚，未必能赢啊。雷氏传承100年，以武立宗，雷燕家主更是即将成为无声剑派的外门长老。那又如何？那些人或势力在你眼中高不可攀，可对我而言，都只手就和你算。宁长生，你也太天真。无声剑派是武道的魁首，我大夏能有这几百年的安定，都是无声掌教的功劳。轩辕老祖他闭关多年，如今的修为怕是已经直逼当年的红尘仙了吧？宁长生，你离开秦家，否则会为嫣儿带来更多的灾祸。那就等着看吧，我会让你明白，除了我，无人再能为秦氏带来无上荣光。宁长生，终究有一日会死在你的倔强上面，我等着看。明日雷公子上门，你如何卑微如狗，跪地求饶？武神殿嫡系传人，雷氏继承人雷云前来秦氏提亲，求见秦氏掌门人。哎呀，雷公子啊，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把你给盼来了。我们秦家陋室怠慢了各位贵客，还请雷公子不要放在心上呢。雷公子，你别请。雷公子，上座，上座。帝都几次大型宴会，秦家都是漩涡的中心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秦家即将崛起。况且与武神殿联姻，日后成为帝都第一家族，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。见雷公子的吉言。看吧，我说雷公子与我家嫣儿是天作之合，我家嫣儿都忍不住出来看雷公子的飒爽英姿了。妈，你就非要把我嫁给别人吗？傻妹妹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你只能是雷公子的人。这武神殿亲自上门提亲，是给足了我们脸面，你可千万不能拒绝。英姐，不必解释，我既然上门提亲，对嫣儿就做了足够的了解。那轩辕虎一介纨绔，不过臭鱼烂虾。至于那宁长生嘛，虽说有点本事，但很难入我眼。嫣儿，我才是你的良配。武神殿势大，你雷家攀上无声剑派，地位水涨船高不假，但我此生只爱一人，这一点永远不会改变。嫣儿，你什么时候能清醒？难道你非让宁长生将我们一家老小牵连致死才善罢甘休吗？嫣儿，你眼界太低了，你恐怕还不清楚，这世界有太多比宁长生还强大的存在。我不管，整我不入武神殿，要嫁你们去嫁。哎，你那条胳膊别想要。你就是宁长生，也不怎么样嘛。看来是我高估你。既知我名，还不快步？宁长生，你放尊重点。雷公子是我为嫣儿选的未婚夫，他是武神殿的传人，雷家的继承人，比你尊贵10000倍。宁长生，你难道忘了
昨天晚上跟你说的话，还是说你是铁了心要死皮赖脸的留在我秦家一辈子？二位不必着急，我早就想过这宁长生会现身阻拦。不过我修行多年，一路上荆棘无数，都被我手起刀落、雷厉风行的解决了。今日也是一样。什么？你想与我交手？若你非要阻拦我和嫣儿成婚，不介意拿你的人头祭旗？连天机阁都要对我行跪拜，与我交手，你也配？恬不知耻！当日催发真龙护命大阵时的云君子，功力实不足以，那阵法威力自然就下降。你不过就钻了一个空子。或许你很能打，但你要对抗整个天机阁，远远不够这程度。这强如白鹤霄都要跪在我的脚下，那你又要如何解释？白鹤霄后脚才赶到，根本就不知前因后果，误以为你强横如斯，那恐惧也很正常。不过说起来，真令人笑掉大牙。这天至尊居然也是一个胆小鼠辈。在你眼中，全天下就你一个聪明。这就是你为嫣儿挑选的无序。一个尚未长大的孩子，有什么能力带秦家平步青云？平步青云？太慢了！我雷家上门提亲，自然准备了聘礼，而我准备的聘礼，足以让秦家一步登天。从今日起，我皇甫家甘愿为秦氏附议，为秦嫣小姐效犬马之劳。皇甫家主，您这是？皇甫家族贵为帝都4大家族之一，行如此大礼，岂不是折煞我们？我皇甫家已经彻底效忠雷云公子，秦嫣小姐作为雷云公子的未婚妻，地位不必多说。如今的秦氏也应有如此地位。皇甫家与武神殿合作多年，相辅相成，就算是效忠，也应该效忠方天诀罢。雷燕家主即将成为无声剑派外门长老，地位之尊贵远超我等。雷氏的崛起已势不可挡，我皇甫家想要保留4大家族的名号，便只能投诚。不愧是雷公子呀！由皇甫家族附议，由家族全心全意辅佐，我秦氏绝对在1天之内稳居帝都前3。宁长生，现在知道和雷公子的差距了吧？人家带给我们秦氏的是荣耀，而你送给我们的是无尽的灾祸和麻烦。宁长生，当日你也曾命轩辕家做秦氏之奴，可你看，轩辕家他搭理你吗？他把你说的话都当放屁。可我跟你不同，你送不起的东西，我轻易就可以送到嫣儿手中，你拿什么跟我比啊？一个毫无骨气的皇甫家又有几分忠诚？这份礼物又岂能上得了台面？后生，你说什么？吃不到葡萄就说葡萄酸，说的就是你这种人。至少我一句话就能让贵为4大家族之一的皇甫家为嫣儿低头俯首，而你呢？我喜欢宁长生，并不是因为他能带给我什么，就算他是街边的乞丐，只要我认定，就一定不离不弃。宁长生，你主动离开嫣儿，作为补偿，我可以考虑给你一个无声剑派内门弟子的机会。你老子雷燕只是局外人，区边外人，有何资格讨论内幕事？看来你这个垃圾对无声剑派的内部结构还挺了解啊。你可知雷燕家主为何未入无声剑派，却能担任长老？人家可是代理掌教陈念的心腹，权势地位岂是你可比肩？宁长生，你既已知比不过雷云公子，又何必强撑啊？嫣儿，还看不出来吗？宁长生自己没脸没皮惯，不管我们怎么讽刺他，怎么挖苦他，都装作听不见。不过这一次，你的算盘打错了。你以为这天下没有人治得了你？方天诀出手，便将你大卸八块。
雷焰家主出手，无声剑派会对你围剿；陈念为其出手，碾碎你也是轻而易举。长生，别跟他们针锋相对，大不了我就脱离秦家，我们远离帝都。我看上的女人，从来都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秦嫣小姐，良禽择木而栖，你嫁给雷云公子，你将获得万丈荣光；而拒绝雷公子，你们整个秦氏将面临武神殿、雷氏、皇府家以及无声剑派的围追堵截。你作何选择？妹妹，我们秦氏的百年基业可不能毁在我们这一代人手里。宁长生，你这个灾星，若不是你死缠烂打，侵扰着我家嫣儿，我秦氏怎会有今日的绝境？秦氏困局，原因在于你将后代当成崛起的筹码，是你的唯利是图趋炎附势，毁了秦氏百年门风。秦老爷子一辈子堂堂正正做人，唯一的败笔就是让你林雅入了门。如今说这些又有什么用呢？就当可怜我们，你放开嫣儿的手吧。笑话！我视雷燕为蝼蚁，方天觉敬我如贵人。陈念有如今地位，也是我亲手扶持。我宁长生娶妻，又何须顾及他人脸色？你给我闭嘴！你给老娘闭嘴！我算是看出来，不管你的修为有多高，你身份有几层，永远是那个没脑子的蠢货。宁长生，就凭你这几句话，被人干掉1万次都不多。你们若不信，大可将陈念叫来与我当面对质。年轻人，陈念大人何等尊贵，怎么会浪费时间前来见你？照我看来，他是吃准了我们无法随时叫陈念大人过来，所以他用这种卑劣的谎言，这是他惯用的手段。明日既是无声剑派重组之日，到时候陈念大人会亲自出场，宣布万门长老名册。你的谎言功自破。不过很可惜呀，年轻人，我不会让你活到明天。好小子，你也想与我交手？哼，老夫自幼习武，如今已是通玄境，距离飞升也只差半步之遥。即便是方天觉在此，也不敢轻言胜我。天至尊也弱我半筹，难道我没有资格与你交手吗？一入通玄，神通自然，道法仙术信手拈来。雷燕家主不愧是陈念大人的心腹啊！谢师尊赐我神通。此术名为万剑诀，精髓在于以气化剑，剑与气合，剑随心而动。炼至大成时，你便有资格开山立派。师尊恩情，方天诀永生不忘。你所使用的可是万剑诀。年轻人，你既然知道我武神殿传承武学，就应该知道万剑诀威力无穷，还不乖乖跪地求饶吗？不愧是万剑诀，手段一出，四周便立刻化身为修罗场。虽距百里，但仍能感觉到水剑杀气，凝水成剑，剑斩宁长生，毫不费吹灰之力啊！雷家主，这一手遇水成剑，比之天字尊都更胜一筹。这何止是武道之术，分明是仙家法术。雷家主是我所见最强的人，饶是红尘仙在世，也不过如此。我所亲创的万剑诀，堪称天地之间至强神通，被你用起来，却简陋成了基础武学。身为剑道传人，不精益求精，反而初窥门径，便大言不惭。这方天诀是在侮辱我的传承。大凶之兆啊！老哥们儿，你这卦象究竟准不准啊？明日可是重组无声剑派之日，不能出任何差错，怎会是凶兆？凶兆所指并非明日，而是武神殿。笑话！我武神殿以武立足多年，
包揽天下各路高手，凡大夏境内，岂有与我相争者？兄兆所指，祸起东南。东南是秦家所在方位，差点忘记，今天是雷云上门提亲的日子，该不会是与宁长生起了冲突？你为什么不早说？难怪帝都气息紊乱，杀意四起，定是雷焰的剑术所致。师尊是何时归来的？对呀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大胆雷焰，竟敢对我师尊不敬，灭他雷氏满门！死到临头，还敢侮辱武神殿武学，小子，你好胆子啊！千言小姐，事已至此，宁长生身陨已成定局，你何必苦苦坚持？宁长生，你若是真心喜欢燕儿，就赶快放开他的手。难不成你真忍心看他先一步死在雷家主的剑下吗？宁长生，你这个窝囊废，明知是死，还要拖累我家燕儿。我见过形形色色的人，你是我见过最厚颜无耻、让我反胃恶心的人。宁长生，你明知是死，还在这里说狂妄逞强的话，你这种行为属实是可笑。燕儿，你怕不怕？有你在，我便不怕，什么都不怕。雷焰，你动手吧。秦小姐，你可想好了，今日宁长生必死无疑。如果你执意阻拦，必是死路一条，那老夫只好退了这门婚事，让你俩成为一对亡命鸳鸯。尽管动手，我与长生生死与共。好，有骨气，黄泉路上，老夫就让你俩做个伴儿了。宁长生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宁长生，你非但不能保护好自己的女人，还因为自己的自大狂妄连累燕儿。宁长生，你还算个男人吗？唉，看来我注定与秦家无缘了。这个戏码，事到如今再看下去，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唉，皇甫家主，我们走吧。雷渊公子，你看。不可能！我端坐巨江之上，垂钓数十载，才了解水之法则，怎么会破不了你的护体罡气？错！雷焰武道修为以真化境，怎会败得如此彻底？雷焰30年来未尝败绩，今日居然折戟了。宁长生的桥远超我等想象，家主今天算是踢到铁板上了。是啊，不可能！我不相信！你究竟搞了什么鬼？一个回合的交锋，高下立判。刚刚是幻觉吧？这个废物怎么可能跟我父亲过招？万剑诀讲究分光掠影，行止随心。你尚不能做到人剑合一，又如何控制飞剑？就你这般对剑道一知半解的货色，都能成为一方巨擘，可想而知，武神殿将我的传承都祸害成什么样子？不应该啊！风水之术讲究天赋，达者为师。可武道修为需要岁月沉淀，虽有拳怕少壮之说，可大部分情况下都是以辈分为先啊。婴儿什么意思啊？我是说，宁长生他很聪明，他一直以一个普通的平凡人身份伪装，让我们忽略了他其实是一个阵法高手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宁长生一定是提前知道了我会来这里发难，所以提前在这里布置了阵法，对不对？一定是这样，宁长生，依靠阵法只能成一时之快，你的对手不会一直给你机会让你布阵。离开了秦家，你就会沦为案板上的鱼肉，随时被人剁碎。呸！技不如人就作弊，还不敢承认，真瞧不上你这个废。宁长生不要脸已经惯了，不管我们怎么说，他都是装聋作哑。秦英，你只知我布阵高超，却为何没想过我的武道修为远比风水之术的造诣高超？你说的这些我没想过，是因为我知道那根本就不可能。
何以见得？我出自天机阁，自然知晓，想在风水之术上有所精进，难如登天。武道修为，无论是内家心法，还是外练横纲，都非一朝一夕之事。说得不错，武道修为岂是一朝一夕之事？我修炼数十载，不知吃了多少苦，身上留下多少伤疤，才换来这一身功夫。而你从出生到现在，才修炼了几年？两条道路皆可登天，平常人在一条道路上做到极致，已是不易。千百万人中，能到达通玄境界的，也就那么一个。以我父亲的武道修为，已经是人间天花板，哪怕是方天爵现在的年纪，都比不过现在的他。宁长生，你或许是个阵法大师，但论拳脚，未必是雷燕家主的对手。可长生刚刚明明击败了雷燕。傻妹妹，你还没有听懂吗？宁长生他是依靠阵法才立于不败之地的，若是我们不给他击溃布阵了。宁长生，我已经看出来了，你的阵法只在这秦氏庄园的地界生效。如果我们要带走嫣儿，你敢不敢走出秦氏地界，与我父亲单挑？秦英，我早就说过，别以你的眼界来判断我的手腕，在你眼中难如登天之事，对我而言不值一提。你是何意？修炼法门包罗万象，可无一种是我不精通，无一种是我不擅长。你以为法武双修便是极致？你又怎知这天下绝大多数登仙之法都经由我手感应？若无我，这天下何来的武道宗师？何来的通玄之境？宁长生，你不觉得尴尬吗？宁长生，我以为你要引经据典进行逻辑分析，没想到你还是在不着边际的吹牛皮。宁长生是得了妄想症，精神病的一种，估计是走火入魔了。宁长生，你也算是一方强者，想获得尊重，大可不必哗众取宠。放开秦嫣的手，咱们还有交朋友的可能。罢了，我太了解宁长生的为人了，直接抓人吧，将嫣儿带走，离开秦家的地盘。任他宁长生再是高手，都不是我等对手。不，我不跟你们走。这可由不得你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的阵法主防御。如果我们现在非要带走秦嫣呢？是个男人，你就过来较量。我给故人几分薄面，奈何你们主动寻死，拳脚比拼不是不行，只是你不配。武神殿主修功法乃是我亲自撰写，在你们眼中的神仙手段，在我眼中破绽无数。儿子，你尽管出手，有为父为你撑腰。杀他，已经不需要父亲再出手了。这块玉佩是武神殿殿主赏赐给我的保命玉佩，一旦玉佩被捏碎，他就会立马感知到我的危险，火速前往这里。宁长生，等到武神殿殿主出现，你就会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绝望。长生，再强的法阵，终究也敌不过方天诀的双拳巨力，我们是斗不过他们的。店主，你终于来了！来得这么快，看来雷云公子真的是武神殿主最看重的后辈。就凭这份重视程度，将来继承武神殿已是板上钉钉的事儿。宁长生，你现在想走，怕是晚了。我为嫣儿挑的这门婚事没有错。雷云若是继承了武神殿，他日我秦氏也能跟着水涨船高。我倒要看看宁长生你这个废物是如何的嚣张，在方天诀面前，恐怕你连布阵的机会都没有。年轻人，我奉劝你一句，不要做任何抵抗，所有的反击都是徒劳的。长生，你低头认个错，我去向雷家求情，求他们饶你一命。相信方天诀一定会给雷家这个面子的。就算我想认错，他方天诀也不敢接受。长生，这个时候了，就不要在意那所谓的面子了。方天诀与常人不同，他是真的心狠手辣呀！我就知道，宁长生，你这个傻子，你根本不了解方天诀。
待方店主出手，你就会明白你究竟得罪了怎样的一尊大人。哼，宁长生，你就算把天至尊请来，也难保住你的性命。武神殿傲立于世间多年，方天绝凭一双铁拳，逢山开路，杀遍天下无敌手。宁长生，若是方天绝想杀你，又谁敢保你？你可知晓帝都四大家族中，为何我皇府家始终排列第一？原因就是有方店主的庇护。天下隐士门派数不胜数，但论武力，只有武神殿始终排列第一。店主，那个狂徒根本就不把我们武神殿放在眼中，你一定要出手教训。方店主，你为何打雷公子？方店主为人傲气十足，应该是恼怒雷云公子技不如人，在外丢了他的脸。哎，只盼雷家不要记恨我们秦家才好。归根结底，都怪你这个肺不热的货！早知道刚刚和雷燕一起出手，直接将宁长生给掐死，就不会有这么多的事儿。现在也不晚。方店主虽然恼怒于我儿，但是他绝不允许武神殿被辱，由他出手，屠宁长生如屠狗。我现在每多看宁长生一眼，我就恶心。他早点死，我就早点舒坦些。孽障，你可知错？店主，我技不如人，我承认，但是那个狂徒屡次不把武神殿放在眼中，嚣张至极，必须要让他付出血的代价。我就是不把武神殿放在眼里。方天觉，你有脾气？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。你想要真正的羽化飞升，脱离凡尘，最重要不是天下无敌的实力，而是一颗救世救国的善心。师父恩情厚重如山，天地均亲师。从今以后，方天觉以师父为尊。师尊，我终于又见到你了。长生，你得罪了武神殿，我也没有办法帮你周旋了。宁长生，你若要自暴自弃，便找个没有人的地方自杀算了，需要牵连我们这些无关紧要的人。方店主，所有的一切都是宁长生说的，和我们秦家没有关系。他自诩有几分本事，小瞧各路英豪，像他这样的人就不应该活在这世上。多少年了，终于能看到方店主出手了。今日宁长生能死在他的手上，算是荣幸。店主，此次傲慢无礼，他把我们武神殿的威严视若无物，您本人的威名更是3番5次的被他侮辱。他若不死，我们武神殿怎么横行世界？住口！住口！方天觉，明明是宁长生在羞辱你，为何你要重伤我儿？难道你就怕了宁长生的阵法？你武神殿教育晚辈，难道就是教给他们欺软怕硬吗？住口！我一身本事，皆是由我师尊宁长生所教，我如何能打得过我的师尊？你们父子对我师尊不敬，就是我武神殿的死敌，我岂能饶你父子性命？方店主，你在说笑吗？店主，你是大夏第一高手，护国多年，功勋无数，被誉为国士无双的存在，更是武道界第一天才，一身本领，怎么会传承自一个年轻人？哼，是我的耳朵听错了吗？宁长生是多大年纪？难怪我总从他身上察觉到一股不属于他这个年纪的老成。宁长生是方天觉的师傅，这是他的底气吗？想当年我初出江湖，若不是师尊替我调理功法，悉心教导，哪里来的武神殿的繁荣？这么说，按辈分来算，宁长生算是我的师爷。算你小子还明白，武神殿门规，凡不尊重长辈者，3刀6洞，逐出师门。今日你铸成大错，
差点让我武神殿遭遇灭门之灾。你说，现在是你自己动手，还是我替你来？方店主，方店主，看在你我相识多年的份上，给我个面子。哼，在我师尊面前，你区雷氏家族，哪里来的面子可谈？我即将成为无声剑派的外门长老，即便是陈念也会对我赞赏有加。你即便是瞧不起我雷氏，也不能看不起无声剑派吧？宁长生，宁长生，我父亲是无声剑派的，你要是敢动我一根手指，陈年大人不会放过你的。长生，无论是武神殿还是天机阁，在无声剑派那尊庞然巨擘前都不值得一提，那才是真正掌握大夏命脉的巨型宗门。无妨，我自会通知陈念，让他取消雷氏外门长老的职位。小子，陈念大人是何等身份，就连我平常也难以觐见。就凭你的几句话，难道就能改变无声剑派的内部格局吗？宁长生，无论你的身份如何改变，都改不了你这爱吹牛的毛病啊！宁长生是个人物，天至尊方天觉都对你恭敬有加，可饶是如此，面对陈念大人，仍要低下头。长生，这种话以后还是少说为妙。若是陈念大人不开心了，方天觉、天至尊两个人加起来都难以抵消他的怒火。我的父亲为陈念大人卖命多年，深受他的信任，你算什么东西？还妄想试图改变陈念大人的想法？他陈念就是我的一只狗，我发令，他岂敢不听？宁长生，你以为有天机阁和武神殿的庇护，就没人治得了你吗？我告诉你，就凭你刚才的那几句话，就能让我们在场所有人即将面临大难。宁长生，你狗改不了吃屎，你这个惹事精，你脑子是坏掉了吗？宁长生年少成名，交往的皆是大人物，所以对这世界不知敬畏。这样的性格，即便你有再大的本事，始终都不是我们燕儿的良配。陈念是无声剑派代理掌教，地位之尊崇，我们在场的所有人加在一起都没有人家的大腿粗。宁长生，祸从口出。宁长生，如果你现在在我面前下跪求饶，我向你保证，你说的话我不会告诉陈念大人，否则你就等死吧。你们的脑子是真的一点都不会用，你们只知陈念作为无声剑派的掌教，地位尊崇，为何就没想过是谁给了他这一切？在这之前，无声剑派真正的掌教又是谁？你不会是想说，你才是无声剑派那位失踪多年的掌教至尊吧？无声剑派掌教消失10年，按岁数算的话，当时他正是风华正茂，而你却只是在泥潭里打滚的孩子。宁长生，你这牛皮吹的也没有点水平吧？宁长生，你的地位和实力都已经得到了大家的认可，我们各退一步不好吗？为什么你非要把自己置身于绝境呢？宁长生，你不就是想跟燕儿双宿双飞吗？我同意了，只是求你别再惹麻烦了，行吗？宁长生，你可以和燕儿在一起，可前提是不要和我们秦家有任何的关系。我宁愿平平庸庸的过一辈子，也不愿意让你牵连到死无全尸。够了！无声剑派是我创建，陈念作为代理掌教也是我。住口！这些混账话你敢说，我们也不敢听。宁长生，你是人生路过得太过顺畅了吧？你根本不知道，这世界上有一些人是你努力几辈子都得罪不起的。小子，明日陈念大人就要到达帝都的腾云阁，到时候就是你的死期。如果你有胆，你就当着陈念大人的面，把今天的话再重复一遍。雷家主，他只是嘴上逞强，说不定现在已经吓得冷汗浸湿了后背，怎敢和陈念大人对面呢？宁长生，你或许有一点底气，但明日你就会明白，在陈念大人眼中，你的那一切能力根本就不值一提，他只需要动一动小拇指就能轻易摧毁你。轩辕四海，
明日约战宁长生于腾云阁。轩辕四海，轩辕家的老祖，曾给红尘仙护剑的那位。据说当年那轩辕四海实力只差红尘仙一线，如今闭关多年，实力暴涨，说不定已不在红尘仙之下。轩辕家在世间屹立多年，靠的就是老祖一人。宁长生终于要付出代价了。轩辕老祖那是面对无声剑派都保持傲气的人，饶是陈念也绝不是他的对手。这么说来，明日宁长生必死无疑。不过是一条区区给我看剑的狗，你是妄图比附汉缩？哼，就是区区萤火之光也敢与皓月争辉，真是笑话！宁长生，不管你接不接受挑战，都不应该把战书撕了，这样轩辕老祖会认为你对他大大的不尊重了。老祖一怒，伏尸100万，更何况陈年大人不会那么轻易的饶过你。如若他们二人联合，整个帝都怕是要血流成河。宁长生，你惹了天大的祸呀，你不怕遭天谴吗？妈，我们收拾东西，准备离开帝都吧。轩辕老祖时隔多年出世，如今却被人这般侮辱，傻子都能想到会遭到什么样的后果。宁长生，这个世界上真的没有你在意的人了吗？你知道你的一句话有可能让天机阁、武神殿2大势力都灰飞烟灭的。方天诀再强，终究是武夫，可轩辕老祖也是半仙之体，一身修为比刚刚飞升的灵雾山张景轩只强不弱。各位，就先离开吧，继续留在这儿，怕被轩辕老祖所迁怒。呸！一定还会有办法的。这样，我去轩辕家，去无声剑派，我去给他们跪下认错，求他们饶你一命。嫣儿，我说过，有我在，你无需向任何人低头。对了，请师尊放心，明日武神殿天机阁将会陪伴在你左右。没用的，没用的！陈年的无声剑派势力无比强大，轩辕老祖又堪称地仙，是当之无愧的人间第一战力。我们拼上命在人家面前，也抵不过2-3个回合的。嫣儿，我曾一剑守天门，杀他如屠狗。长生，不论你犯下什么样的错，我都一定不会放开你的手。无论生死，我都与你站在一起。从白天开始，以富可敌国著称的南宫家，正是对秦家打响了商业战。但凡是秦家涉足的买卖，必以雄厚的财力进行打压。想来是准备向轩辕家靠拢了。秦家对我有恩，林雅、秦英虽可恨，但秦家不可灭，这是我的底线。明白，我已经吩咐王者财团对秦家伸出援手，支援资金。您放心，一定能力挽狂澜。其他3大家族呢？王府贺兰同样是心猿意马，对武神殿和天机阁的命令也是不闻不问，想必是打定主意要做轩辕家的附庸。自轩辕四海出关后，帝都格局彻底被改变，他一人的风头便盖过了整个无声剑派的重组。当年我开天失败，最大的原因便是太阿剑被人损坏，而放眼大夏，有资格接触到太阿剑且有实力动手脚，唯有轩辕四海一人。那明日轩辕家若真有问题，我必当斩草除根。这么说，您是故意造势，吸引全帝都的注意，准备明日在宴会上探寻真相？一半是造势，另一半是4大家族的确不安分，太过着急将我多年底蕴取而代之了。我让你带的东西呢？宗主，这5年来，我深居简出，从未有过一刻的放松。所有借引来的仙气，皆酿造成仙酒。
服下后，您的修为将重回巅峰，乃至百尺竿头更进一步。掌教，您先休息，明日我自会到场，与您共同面对轩辕家。长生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在这里喝酒？刚刚跟你说话的那个人是你请来的帮手吗？他算不上帮手，你也认识，他就是陈念。长生，明日就是判定你我生死的局面了，别再逞强了。那陈念是什么身份啊？就算你俩认识，他又怎么可能深夜来我秦家跟你见面呢？嫣儿，我说过，陈念就是我的一条狗。你喝醉了，我全当你说的都是醉话。长生，我只是想提醒你，无论有多绝望，都不要自暴自弃。即便我知道是死，但我一定会陪在你左右的。恭迎老祖出关。长生，东西我已经收拾好了，咱们走吧。走，我们去哪？天涯海角，总有轩辕家和无声剑派触及不到的地方。我们现在已经没有退路了，只有逃走才有一丝活路。惹完事儿了，你们就想走人？今天你们谁都走不了。从昨日开始，以南宫家为首的4大家族对我秦氏的产业进行了摧毁式的打击。到目前为止，家族企业的市值下跌了60%之多。妈，姐，住嘴！若非不是你不分黑白，不停的纵容宁长生，我们秦家的祖业怎么会被摧枯拉朽般的被摧毁？事出有因，如今要想保住秦氏江山，就只有将宁长生交出去，才能平息那些大人物的怒火。妹妹，你看看这个烂酒鬼，他真的值得你为他拼上性命去守护吗？我本就没打算走，今日一起都该有个了结。宁长生，你如果还有一点良知，就请你去陈念大人和轩辕老祖面前自裁吧，免得我秦家受你牵连。姐，我们毕竟在一起生活了5年之久啊，你真的要这么绝情吗？宁长生是个人物，至少他这个年纪有这么大的本事，的确比我优秀。但这么大的本事也不能换来金钱啊！4大家族的财力加在一起，足以让秦氏彻底摧毁，资金链也彻底断裂。不交出宁长生，你们姐妹俩如何面对列祖列宗？秦氏的危机，我自会解决。你若是有办法，也不会在这儿喝1夜的酒啊！这满身的酒味，隔着2里地就能闻到，是什么做？你们可曾听过帝都的王者财团？一个由多位巨型财阀共同组建的商业联盟，堪称大夏内的第一财富体系，手中攥着的财富足以决定大夏100年内的国运走势啊！听到又能如何？又开始说醉话，难不成你想说你就能调动王者财团的资金？王者财团的人都是隐世的大佬，从不参与各方势力的斗争，就算你认识，也没有资格让他们下场来资助我秦氏吧？宁长生，你这个牛皮吹的一点也不真。我已通知王者财团，让他们给秦氏提供翻盘的机会。你们只需要告诉王者财团的钱够不够，不够的话，我还可以想其他办法。4大家族的财富相比王者财团，也就是小巫见大巫。你一个烂酒鬼，凭什么命令你再能干，人家也不会给你面子。王者财团搏杀伤海多年，你可知钱可通神的道理？宁长生，你不是天下无敌，你为何总一味的小觑天下英雄？是你们一直在小觑我的手腕与能力。我呸！
一个自大狂，你死不足惜，喜欢惹事，没本事平事，你自以为你拳头硬就是道。可在帝都卧虎藏龙，打压我们的数不胜数。就如现在，小小的资金打压就已经让秦氏走投无路。宁长生，是你不了解王者财团，才拉他们扯虎皮。你知道王者财团的创建人是谁吗？陈凡啊，他是无声剑派陈念的亲堂弟啊。你刚刚得罪了无声剑派，无论你有多大的面子，王者财团都不会对你施以援手。那我们拭目以待。那不是秦氏的人吗？他们竟敢出现在这儿！我听说啊，南宫望亲自下场宣战，秦家算是把四大家族给得罪透了。那这样看来，秦家破产已成定局啊！就是。妈，别生气，无非就是一些落井下石的人罢了。我不生气他落井下石，我只恨没早点处死宁长生那个废物。若不是他得罪了太多的大人物，我们秦家怎会被针对？往日无论我们秦家走到哪，都是尊贵的座上客，现如今却沦为人人得而诛之的过街老鼠。无妨，等我把宁长生交出去，平息了各大家族的怒火，我们秦家仍能得到自保。哼，燕儿，你性命不保，他却整日烂醉如泥，分明就是自暴自弃，丝毫没有担当。你还要与他生死与共吗？当年老爷子让他进秦家，就是瞎了眼。早就听说秦氏男丁短命，家族有一群女人做主，看来传闻果然没错。林女士，这夺目难支的滋味不好受吧？南宫家族，您这是什么意思呀？给你一个活命的机会，主动交出秦氏集团的全部股份，我用现金购买，往后你也能成为一个富裕闲散的休闲之人。否则就等着企业破产，背负巨债，流落街头吧。秦氏集团是当年秦老爷子亲创，价值千金，区南宫家怕是还收购不起。帝都四大家族，论财力，我南宫家是首屈一指的第一，这天下有哪家企业是我收购不了的？再说，秦氏集团已濒临倒闭，市值暴跌，又能值几个钱？宁长生，你给我闭嘴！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儿。南宫家主，不知你能出什么价位？只要价格合适，我就把公司直接打包给你。我与母亲商榷过。良禽择佳木而栖，能够背靠南宫家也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至少我们不用再为钱财而担忧了。不行，秦氏家族是我们家族几代人的心血，怎可轻易出售？或许秦氏集团的市值不高，但老爷子心血价值千金，我说你买不起，你就买不起。更好，你就这么确定秦氏集团的产业不会置之死地而后生吗？宁长生，你别捣乱了行吗？能够有南宫家族的庇佑，已经是我们秦氏继续存活的唯一希望了。妍儿，你现在想起来维护秦氏产业了？若不是你，我们怎么会沦落至此？还有你，宁长生，你惺惺作态的样子，是我这辈子见过最恶心的人。他宁长生哪里是惦记秦家，分明是想把这收购仪式给捣毁罢了。依我看，他宁长生自己没有活路，也不想让秦家苟延残喘，索性就断了他们的生命。毕竟，如果南宫家不出钱收购，你们都得去沿街乞讨。秦氏集团自有我庇，何须借他人之手？宁长生，一个连酒钱都要燕儿给你出的穷鬼，
你拿什么来庇护秦氏集团呢？你确实能打，难道靠武力出去抢钱不成？宁长生，算我求你了，放我们一条生路吧，行吗？我出价100亿，够不够秦氏集团渡过难关？宁长生，你知道100亿是个什么概念吗？100亿，就算把你全身上下的骨头都拆下，那也不值这个钱啊！宁长生，我看你是彻底疯了，别在这儿说风凉话。地位能换回来钱吗？你去问问天机阁和武神殿，他们加起来能不能凑够100亿？宁长生，像你这样的人是怎么活在这个世上？以你现在的做事风格，与这个社会规则根本就格格不入。修为高的话，的确能活跃在小圈子里，但要想真正屹立于世界之巅，那还得靠财富。宁长生，你身手确实不错，但这反倒证明了你更是个穷鬼。修为固然重要，但是性格、家世、能力还有学识，这些个能换来财富的东西也一样重要。要不然，我南宫家族凭什么能成为4大家族之一啊？王者财团的资金今日就会打到秦氏集团的账户上。宁长生，你还要顽固到什么程度？你这条小命拿什么来吸引王者财团的扶持？他们不帮着陈念大人一起来收拾你，你算是烧了高香了。宁长生，你真是无药可救了。豪生，你可能还不清楚王者财团在商界的地位，那是神话般的组织啊！只要是我南宫家，也难以望其项背。创始人陈凡，那更是神龙见首不见尾的神仙人物。哼哼哼，随便在哪听到个名字就拿出来吹嘘，这是他宁长生惯用的手段。可你们一直认为是长生吹嘘的话，到最后不都变成了现实吗？王者财团的陈凡是影视高人，从不轻易露面，他宁长生怎么可能认识？妈，我们公司账户上突然多出来100亿啊！什么？婴儿，你不会看错了吧？打款账户是王者财团，王者财团。长生，真的是你在帮忙吗？我说过，秦氏的困境我会解决，不需要什么南宫家横插一手。这怎么可能？陈凡隐居多年，都未必听过秦家的名号，怎么就动辄100亿扶持一个濒临倒闭的企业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里面肯定有诈。区100亿而已，如果秦氏需要1000亿、10000亿，对我而言又何呢？宁长生，你真是大言不惭啊！不过是瞎猫碰到死耗子，你以为这100亿是你的功劳吗？妈，长生说到做到，是我们秦家的恩人呢。你怎么还是这副态度啊？嫣儿，你不要被他给骗了。王者财团的资金是看在雷家的面子上，与宁长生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哦，我懂了，雷燕家主是陈念大人的心腹，而陈凡作为陈家人，给予雷家一些特殊照顾，也是情理之中。所以这100亿，我们是承蒙了雷家的恩情。那是自然。我父亲可是陈念大人不可替代的羽翼，只要嫣儿嫁入我们雷家，将会拥有数不尽的财富。陈念大人将我雷家视为无声剑派的中流砥柱，这100亿资助，或许是王者财团向我雷家抛出的橄榄枝。雷家家主说的没错，能与雷家搭上关系，是我们三生有幸。呵呵，宁长生，你只会嘴上吹嘘，却从来什么都没有带给我们秦家。反观雷公子，他带来100亿资金，不争不抢，低调行事，这就是你们2人的差距所在。你们还真会演戏！你小小的雷家早已被无声剑派除名，有什么资格被王者财团青睐？
机会给你了，准备好足够的现金，帮秦家渡过难关。掌教一定会给你加入无声剑派的资格。兄长放心，100亿巨资只是前奏，我王者财团所有的现金，今后皆可由秦氏自由调配。我雷氏被除名，我为陈念先生鞍前马后，怎么可能会被除名？爸，你不必理会，他就是一个疯子，神志不清，估计还把自己当成无声剑派的主呢。雷家主，你与王者财团交好，不知是否能让他们再投资一些资金？我们会给予一些相应的分红或股份，毕竟背靠大树好乘凉嘛。雷家家主说的对，反正今日宁长生必死无疑，正好咱们两家也筹谋一下2个孩子的婚事，早晚好的都是一家人。今日看来，雷家的地位已经如此之高，这一局是我败了。长生，那100亿究竟是不是你打来的？昨日是我对陈念下令，无条件支持秦氏集团所有项目，并将雷氏除名，逐出地。小子，你就不怕方大善了舌头，知道自己必死无疑，所以就痛快通过嘴是吧？我告诉你，陈念大人一会儿就到，我倒要看看，到时候你还有没有胆子继续左应。宁长生，我要是你，就会给自己一个痛快，否则陈念大人一到，你一定是生不如死。宁长生，你实力不弱，但你野心太深，这注定只是昙花一现。正如现在，你带给我秦家的只是濒临绝境，若非雷公子出手，我们都会因你而灭亡。王者财团创始人陈凡，无声剑派代理掌教陈念到。宁长生，不管你是真疯还是假疯，你今天生命的尽头到，你以后再也没有机会纠缠我家嫣儿，也没有机会阻挡我秦氏崛起的脚步。你有过后悔了？凭你的本事，本该在万人之上，却沦落成如今这副悲惨的模样。婷姐，跟一个死人说话太晦气，还是跟我一块儿去迎接陈念大人吧。长生，别怕，我与你一起面对。这位就是陈凡先生吧？哎呀，感谢您的100亿资助哈，帮助我的亲家保住咱秦氏的基业呀！陈凡先生果然是一表人才。我不认识你，别耽误我的要紧事。走开。您刚才不是看在我父亲的面子上，给秦家资助了100亿资产吗？怎么会不认识啊？陈凡先生，没认出来这是雷燕家主吗？你就是雷燕。你算哪根葱？你可以让我拿出资金赞助，援助秦氏，是受无声剑派掌教至尊的命。你也敢往脸上贴金？哼，别动手啊！我们是一家人啊！我也是无声剑派的人啊！闭嘴！从现在起，不是了。奉掌教令，取消雷氏外门长老身份，逐出帝都，违令者杀无赦。爸，我什么时候得罪无声剑派掌教了？天机阁白鹤霄，武神殿方天诀，王者财团陈凡，拜见掌教至尊。请掌教重复无声剑派，壮我大夏。长生，你真的是……燕儿，我说过，有我在，秦家何须外人庇护？王者财团的副执事位置，随时给秦妍小姐留着。我会亲自带秦妍小姐熟悉公司内部业务，待您学有所成，我便退位了。从即日起，我武神殿所有典藏秘籍，皆无偿给秦氏免费观阅。
我武神殿4大客卿长老常年坐镇秦氏，以防任何宵小之辈来犯。我已在秦家布下阵法，秦家乃帝都第一福地，若在其内部修炼，可事半功倍。长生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无声剑派的掌教，不是陈念大人吗？秦妍小姐，当年大人重伤归隐，临行前把无声剑派交到了我手上。当时我便承诺，大人何时归来，我便何时归还大位。当日雷家前来下聘，你们只顾对着我挖苦讽刺。如今我倒要问，究竟是谁的聘礼才能让秦氏真正登临顶峰？一个毫无忠诚度的皇府家族，哪有天机阁武神殿的事大？关剑诀固然强横，却也不过是武神殿众多典籍中的一个，更何况还有王者财团的经济支持。飞燕父子的聘礼与你给出的相比，简直与笑话无异。长生，那都是以前的事儿了，是我有眼无珠，没有看出你的真实身份。还有你们父子二人，当日因加入无声剑派而自豪咄咄逼人，如今我已下令将你们二人除名，我还要问你们还有什么底气抢走我的女人？因你雷氏底蕴，登入无声剑派以示开恩，尔等却以怨报德。从今往后，这世上再没有雷氏的存在了。从即日起，将雷云逐出武神殿，收回所有传承，打断四肢，震断经脉，可以留你一条性命。但往后，你的余生将在轮椅上度过吧。我会在雷氏族人身上布下险阵，封锁真气，堵塞丹田，杜绝他们修炼的可能。我苦修这么多年，才有今天的成就，现在让我沦为庶人，简直生不如死啊！诸位，没有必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吧？我等奉宁长生为主，秦妍小姐自然是我无声剑派的祖母，雷氏后人，连掌教夫人都敢染指，定是死罪。若非我看在往日的交情，早已出手灭你满门。妈，我早就劝过你，做事留一线，可你非是不听，现在彻底得罪了长生，我想替你求情，都没有脸开口啊！姐，你看不起长生，认为他会为我带来灾祸，可你为何没有想过，帝都的天之骄子那么多，我为何非长生不嫁呢？你们只看到了长生每日酗酒，浑浑噩噩，却不曾见他为我拼命。只有我知晓，我正是他的命。妍儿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还提那些做什么？大不了你的婚事，我不反对啊。宁长寿，你的身份虽远超我们小校，但你想活过今天，同样也难如登天。难道你忘了轩辕老祖对你的约战？差点忘了，宁长生，你无声剑派势大不假，但是轩辕老祖才是这世上阵力的天花板。当年轩辕老祖为红尘仙护剑，红尘仙虽开剑失败，但他泄露了仙气，却滋养了轩辕老祖的肉身。靠这一股仙气，轩辕老祖他闭关多年，如今的修为，他已是红尘仙之下的第一人。宁长生，你又如何应对与他的约战呢？陈念、白鹤霄、方天觉确实各有本事，也是一方巨擘，但是在轩辕老祖面前，你们弱小的就如同蝼蚁。如果宁长生真的是无声剑派的掌门，那么今日过后，无声剑派是否存在也是一个未知数。这么看来，我们父子俩被逐出师门，也是捡回了小命一条啊！宁长生的性格从来没有改变，他再怎么强，他始终招惹的永远是比他更强的所在。妍儿，你还要留在宁长生身边吗？这就代表着与轩辕老祖对立。这守剑人是什么很高贵的职业吗？宁长生，你阅历浅薄，你尚不知红尘仙对着天下人的意，能为他护情，纵然是半步谪仙，也是死而无憾，这可是无上的荣耀啊！轩辕老祖护剑多年，早已是红尘仙的心腹。你就算是不怕他，难道也不怕即将出世的红尘仙吗？怎么，这就被吓傻了？我只祈祷轩辕老祖
不会把轩辕虎的死怪罪到我们头上。狼子野心者终究是难以驯服。他轩辕四不过是我当年随意指使的一介奴仆，哪来那么高的地位？连我面都没见过，更何谈什么心腹？是你们自己脑补太多，还是说他这些年一直在扯虎堤拉大旗呀？大胆狂徒，竟然还敢再一次口出狂言！大胆狂徒，恭迎轩辕家主。轩辕家主如今稳坐四大家族首席之位，地位之高，千古无人，堪称帝都第一权贵。尔等为何不跪下迎接？良禽择木而起，轩辕家老不是又有灵雾山罩，已是当之无愧的大夏第一势力。不知轩辕家主驾到，有失远迎。雷氏父子愿为轩辕家附议，永世效忠。轩辕家主大名如雷贯耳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，贵气逼人。不知道某些山沟沟里靠着走狗屎运崛起的醉鬼，强了多少倍？虽无修为，却可号令群雄，稳居帝都之巅。轩辕家族的手段，才是我秦氏腾飞的关键。越早效忠，越早得到轩辕氏的扶持。待轩辕老祖出世，灭杀宁长生，泱泱大夏更难有与轩辕氏抗衡的势力。天机阁、武神殿，还有王者财团，原来这重组的无声剑派才是你的底气。放在从前，这几人都足够你横行霸道，可若与我家老祖比起来，就弱如蝼蚁了吧？你就秦烟，我儿轩辕虎就是因你而死。按我轩辕家的规矩，应该把你关在祖坟，让你的余生与我儿的坟墓相伴。不过你这样的美人儿，要是按规矩办事，倒是暴殄天物啊！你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来我轩辕家做我的贴身丫鬟吧。也许只有这样，我倒能考虑放过你们秦家一马。能为轩辕家主效犬马之劳，那是我秦氏的荣幸。嫣儿，还不拜见轩辕家主？从今以后，你奉他为主。轩辕虎之死，毕竟我们也有责任。若是能因此事保住我们秦氏基业，倒也未尝不可。嫣儿，到了你为家族势力出力的时候了。没想到你这老不死，色心不浅。宁长生，你若再侮辱首座大人，就算披上这条性命，我也要撕烂你的剑嘴。侍奉首座大人的衣食起居，是秦烟小姐上辈子修来的福分。享用轩辕家的资源，将来也未尝不可以化成仙，这可是天大的机缘。跟随首座大人身后，乃是无上的荣光，这份荣誉，你们无双剑派是根本给不了的。宁长生，我雷家是小门小派，惹不起你。但是如果你执意与轩辕家作对，神仙都救不了你的命啊！就随他口不择言吧。轩辕老祖一来，便是他的死期。一个将死之人有点疯癫，也挺正常的嘛。宁长生，如今我家老祖的修为更胜红尘仙，而我轩辕家更有灵雾山辅佐。这秦烟就算做了我的丫鬟，也比你无声剑派的祖母更加高贵吧？红尘仙镇守天门时，轩辕四海也不过是连剑都拿不稳的枝头，谁给你的勇气大肆吹嘘？放肆！你什么身份？怎知其中隐秘？当年我家老祖在太阿剑上动了手脚，导致恒生仙开天失败，身受重创。即便他重新出世，也不可能回到当年的巅峰状态。而我家老祖闭关多年，已有大成，虽尚未渡劫，但比之飞升的张景玄修为更深。而他，当年轩辕四海走投无路，是我失手，才令他改变命运。可他恩将仇报，不以为耻，反以为荣。宁长生，快住手！继续抵抗只会加快你灭亡的步伐。可我们也并非泛泛之辈，我们一起上，你能扛得了几招？宁长生，让首席伤到一根好吗？我必动用所有家财，照着天下修士，与你不死不休。你已经杀死了轩辕虎，已是罪不可赦。如果
再杀死轩辕京城，轩辕老祖大怒，整个京都将会血流成河。这就是你想看到的画面吗？他日轩辕老祖祸乱天下，你就是罪魁祸首。宁长生，快放手吧，已败局已定，无论你如何挣扎，都是死路一条了已经。宁长生，你死则乱局中，你怎么不去自残呢？就当最后做件好事吧。动手！杨儿，动手，给宁长生个痛快！我动手于已经毫无意义，整个地头的高手汇聚一体，任他宁长生再强，难道他想凭一己之力镇压天下吗？你瞧，连无声剑派的都已经不屑于去帮助他。陈年大哥，你快出手啊！蝼蚁就是蝼蚁，即便是汇成蚁群，也不过是一脚踩灭。此后，轩辕氏世间除名。你怎敢？老祖怒扶10百万，你当真要摧毁这太平盛世吗？长生，我同为修行者，今日你一人开启乱世，你就不怕孽障缠身，无法进入轮回吗？魔头，天底下你是最大的魔头。传完了。听闻轩辕老祖极其护短，这下好了，一下死了2个后辈。如果他找上麻烦，我们都会受牵连的。宁长生，你看到了吗？你的存在就是让所有的人陷入苦恼，给你认识的人带来烦恼，就是灾星，就是祸害。你为什么不去死？轩辕四海损坏太阿剑是大夏修仙界盗讳不明，若非是他，早在5年前，我大夏就该有无数羽化成仙者。是他祸乱苍生，是他祸国殃民。我斩灭轩辕氏，来替天行道，怎会出现业障？我一人一剑，天地见我皆俯首，仙人见我也低眉，又怎会被虚无缥缈业障之力所招？宁长生，你究竟是谁？我辈红尘人，隔断尘凡路，千年磨一剑，回首终成仙。你是英儿，到底怎么了？宁长生他是何等身份，把你吓成这副模样？是太阿剑，宁长生，你真的是红尘仙？老朋友，你只能继续求了。起剑！哼，震古烁今的红尘仙，竟然出自我秦氏，亏我们还另谋出路，到处为奴为婢。原来我秦家才是天底下最大的笑话。宁长生，你是红尘仙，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要是早点告诉我，我就会用另一种态度对你了。当初轩辕京城说过，太阿剑乃是断剑。宁长生，同样的把戏，你骗过我一次，今日又要故技重施。红尘仙说过，他出世之日曾祭开天门。宁长生，你要想证明自己就是红尘仙，就得拿出相应的本事。5年前，我被奸人所害，未能完成宏愿。今日，我修为重回巅峰，太岳剑更厉，再来与天斗，无职太阿，一剑开天。
失败了。何止是失败了，这分明是没有激起半点浪花。宁长生，你简直像个小丑。本事平平，口气倒不小。开天岂是易事？从古至今也就一个红尘仙。仙气道观。是仙气滋养了我的身体。宁长生，他开天成功了，自此大夏人人皆可修仙。我相信他怎么会是红尘仙？事已至此，由不得我等不信。就算能不是红尘仙，就凭这一剑开天的本事，也远非我等能招惹得起的。只人一剑就彻底改变了大夏的国运，简直不敢相信，今后的大夏将会是何等的盛世啊！像这样有大功德傍身之人，又怎么会怕业障缠身呢？我居然在跟红尘仙抢女人！义子，还不给红尘仙跪下道歉！如果得不到他的原谅，你也别活了！这金光好神奇，我虽无修为，但我已经感受到了延年益寿。燕，不开心？仙气道观，让许多临近渡劫之人都有了羽化成仙的机会。轩辕老祖呢？他本就是地仙之境，又有仙气傍身，实力岂不是更为恐怖？你在担心，我都不过。若是平时，我定信你能赢他。如今你的最强利器在与天地做斗争，以你的肉体凡胎，又怎能与实力古怪的轩辕老祖交手？燕，我曾斩仙过，让天上仙人不敢来此凡尘。太阿有我才是神器，而非我手持太阿方能开天。即便这轩辕四海渡劫成功，杀了也能杀口。秦小姐不必担心，掌教大人虽以剑客身份示人，但他何时说过他只会剑术？宁长生，平死！轩辕老祖来了！宁长生，平死！宁长生，你一连杀我轩辕氏2人，果真是活够了。燕儿，等我片刻。陈念，替我护好燕儿。遵命。且等我去渡口。轩辕老祖，宁长生的真实身份乃是红尘仙，是太阿剑之主。他的身份我岂能不知？即便他是红尘仙，那又如何？我的修为早已登峰造极，即便他是巅峰状态，我也无惧。更何况他现在是身受重创的半残之躯，你连太阿剑都不在你手中，你如何面对我的洪荒巨力？轩辕老祖洪福齐天，神功盖世，我一见你，对您的仰望之情便如滔滔江水，绵延不绝。从今往后，我雷家愿永远供奉轩辕家。轩辕老祖的实力深不可测，岂是他一个红尘仙可以比的？你们2个还算识抬举，我闭关多年，论现在的实力，连羽化飞升的张景玄、汉尘都不是我的对手。不然，你们以为张元正他为何会站在我身后？3者，你是何意？你若能挡我3者，我不扎你。哈哈哈哈哈！你以为你还是5年前的你？那个时候你纵横无敌，老夫我就是一个护剑的奴仆。如今的你就好比是一个没了牙的老虎，而我正在巅峰。太阿不在手，你拿什么与轩辕老祖对抗呢？宁长生，你与他讲和吧。只能怪他宁长生托大，
强敌来临之际，竟然为了什么可笑的面子，用太阿剑去开天。如今重伤未愈，哪里是老祖的对手？虽说兜兜转转，但结局和我预料的差不多。轩辕氏登顶巅峰，而宁长生呢，殒命腾云阁。别说是3级，就是30级、300级又如何？你若是让老夫一动分毫，就算你赢，在场的诸位，谁愿意忠孝我轩辕氏？我老夫保证一视同仁。贺兰家愿为老祖鞍前马后，以后以老祖马首是瞻。轩辕氏成为帝都之首，乃是众望所归。宁长生，你完成宏愿又如何？让拿下人人修仙，又能改变什么？你能改变丢掉性命的结局吗？你若能收起锋芒，便是这尘世间最闪耀的存在。我本就锋芒毕露，何处藏锋守拙？出手吧，让我看看这几年你有何成绩。如你所愿。红尘仙，你是千年难出的奇才，可惜你遇着老夫了。你永远也无法相信我所拥有的能量是何其的磅礴，你这一辈子都不可企及。纵然现在天上有仙人临尘，老夫也不遑多让。若非我等有真气护体，仅凭老祖周身的气量，就足以将尔等的肌肤炸碎，简直威力无穷。能死在这样仙人手段下，红尘仙也算是死值了。可惜啊，红尘仙也算是天之骄子，若全盛状态，二人很难分出孰强孰弱。但今天注定红尘仙折戟，嘿，他就死有余辜。轩辕老祖的实力堪比仙人之下无敌，在这一方世界已然是天花板的存在。碾压这个宁长生，不费吹灰之力。宁长生，都怪你这个货！若不是你拦着，燕儿如今已经嫁入轩辕家族，我们孤女寡母的不会提心吊胆的活着。要是有轩辕老祖的庇佑，我秦氏早就享用无上的荣光了。一旦老不死的，真是老眼不花，竟将你入秦氏的大门，身高有什么用啊？一旦没有给我们秦家带来什么好处，反而差一点牵连我等进地狱。轩辕四海，你可曾记得我当年创建无声剑派之地？当然，我就是在斩仙台偶然得到了仙人的几滴血，才经过多年的闭关，达到今天的境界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仙人之血来自春，若有一天你能跨越天门，试问仙人有谁敢来此人间？仙人之躯与我这土鸡瓦狗，就你这为人道人，也望得道死天罡。仙剑，话语。今日就以你的人头祭旗，再次告诫自诩高高在上的仙人，临尘者杀无赦。我不相信。莫说当年你那微弱的道理，即便是现在，又岂不损坏太多半分？可我明明自古以来，修行者需突破天地桎梏，但多年前百位仙人妄图武力强行冲撞天门，为祸凡间，是我斩仙过海，划分仙凡两界。你可知我为何立下愿？若大夏人人皆可修仙，凡尘又何须惧怕天上的仙人？若非我接连大战，又以剑开天，精疲力尽，你又岂能得逞？你自诩比肩仙人，就算是真正的仙人，我也从未在眼里。四大家族，狼子野心，名为帝都指挥，然作恶多端，罪孽深重，不可饶恕。现废除四大家族名头，剥夺儿一切修为。谨遵从红尘仙令。
雷氏尊，缺乏敬畏之心，多次下犯上，该死！秦氏与我有恩，从即刻起，秦氏为京都第一等家族，由无声剑派上。从即刻起，臣念登顶掌教之位，代替镇大夏。民间林雅昏庸无能，不配为秦氏之人。现将林雅、秦英逐出秦氏，贬为庶。长生，不可能！妈，是我们罪有应得。所有宏愿我都已完成，这人间除你之外再无人。你可愿与我一同为生？人间一遭，有爱有份。祝我大夏繁荣昌盛，祝秦氏坐稳锦绣江山。他日我若与燕儿归来，切莫忘记多年前曾有位红尘仙。